Hello，今天我们还是讲怎样与病毒共存。先要认识空气，因为我们都知道啊，COVID-19 是 airborne disease，OK，靠空气来传播。那你不知道什么叫空气，你怎样去认识病菌呢？先认识空气为主，OK。所以我们先来讲啊，今天大部分我们一对空气的认知就是冷跟热罢了。哎呦，很热哦，很闷哦，哇，很凉哦，很爽哦，就只有这两个。OK，我们对其他的到底有多少的二氧化碳啊，多少的氧气啦，多少的 formaldehyde 啦，多少的多少的 VOC 啦，我们不知道，我们只懂热跟冷，爽跟不爽罢了。OK， 为什么？因为空调。空调是在我们人类历史上其中一个很大的发明。如果没有空调，我们的人的科技不会走到这么快的。为什么呢？你想一下，我们有这么多的 building 哦，可能可以开窗吗？50多楼啊，你开窗啊，你不小心有一个东西跌下来哈，重力加速度肯定是杀掉一个人的哦。所以他一定要把窗口全部密封起来，不可以给你有开窗口的机会的，他只可以给太阳照进来。这也就影响到了，不会有新鲜的空气进入到你的 building 里面，所有的空气都是从一个通风口 AHU 清理了空气跟它打进来的。OK， 所以空调 Aircon 它本身如果没有空调的话，我们的人成长不会到今天的。所以我每次一去到那种卖冷气机的地方，我就很去仰慕，哇，我们的人竟然可以发明到这么聪明的东西，利用大自然界有的化学物变成一个 nitrogen 的 coolant， 然后去冷却室内的空气。OK， 那个时候当空调出来的时候，人家都 OK 很好用。可是随着空调越来越多人时间越来越久的时候啊，时代会一直有新的问题出来的嘛。我来打个比方 ，OK， 我每次有一些人他跟我讲，景龙，你以前不是讲这个价钱是这样子的咩？你不是讲这样子的咩？可是为什么现在今年才过了1年过后，你就改变了嘞？我就跟他讲一个故事，你知道吗？我讲我以前在 School Die 吃 Pizza Hut 啊 ，School Die Just Go Eon 啊，吃 Pizza Hut， 那个 Pizza Hut 的 mushroom soup 是免费 refill 的，你知道吗？免费 refill， 我叫一个半啊，然后喝那个汤就喝到饱了的。现在你去 School Die， 你现在你去 Pizza Hut 啊，每一个都是刚刚好给你的。时代会变的嘛，所以一样的道理，你做的东西虽然你还是用一样的空调，可是我们时代的问题一直在增加。OK， 大气层的含氧量在降低。OK， 什么叫大气层的含氧量降低呢？等一下会跟你解释。我跟你们打一个比方，今天如果讲说你是在室内做工 ，OK， 你做完了工作，你要出门之前呢，可能你把那个窗户开一下，半个小时、1个小时，外面的新鲜的空气就会进来你的室内的空气，它就会形成一个流通，它的氧气就够，因为外面的空气很足够，一下子你里面室内的空气就足够了，所以你可以继续的去做工。可是如果今天外部的空气都不是那么的够，就算你开窗口开2个小时、3个小时，它还是不足够氧气进来，这样有什么用呢？更何况今天大部分的人连窗口都没有开哦，这个就是我们的大环境下面氧气已经越来越少了，更何况是我们每天要10个小时待在我们的室内里面。OK， 这是第一个时代问题。第二个时代问题是我们 VOC， 我们的生活环境里面每一个物质都在释放化学气体。OK， 这些却一直在增加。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是我们的forestation， 大概是在50多年前 ，OK， 50还是100年前 ，OK， 所以我要你看这边啊，你看这里的青色很多的哈，这里的青色几乎是割掉这整班的哈，这整班啊，青色整班这个全部啊，这个是整条线密密麻麻青色的哈，你看啊，现在啊，看到没有？我再变多一次给你们看啊。OK， 再来 ，OK， 再来，看到没有？我们在过去的50年里面哈，我们的不是50年，我们在过去的1万年里面哈，我们整个地球里面的树木、森林的面积已经缩小了50%。OK， 很可怕嘛哈。1万年前相比于现在，我们有的森林已经少掉了一半了。我们的空气从哪里来的？从森林那边来的吗？
从树那边来的吗？今天树已经割掉了一半，你讲了那个氧气不会少一半吗？如果以前的氧气少一半的话，就代表以前50年前你的呼吸时候，你的那个 trachea 是这样子的。今天用另外一个方式来讲，就是你的呼吸道只是小了58%哦，氧气不够吗？危险吗？危险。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来的。那58%的森林面积减低了，这个只是在陆地上。那如果是在海洋上呢？海洋的面积远远大过陆地的面积。那在海洋上有什么样的物质可以释放氧气呢？浮游生物。所以相比于30年前罢了相比于30年前跟现在我们的自然界的浮游生物少了30%哦。什么叫浮游生物 ？OK， 给你们看如果你从 drone 看下来从那个 satellite 看下来，你会看到我们的浮游生物是这样子的，它是一直飘动的，很像大自然的一些 wave 这样子的。OK， 它的看到在细节你会看到这样子，很像毛毛虫这样的东西，有毛 ，OK， 青色的，它就很像是我们在海洋上面的树木这样子。这些浮游生物虽然它不是植物，它也是属于一种 organism， 可是它会吸收二氧化碳，然后释放氧气，跟在陆地上的大树一样的。所以在土地上我们有树木增加氧气，在海洋上我们有浮游生物，有 algae 藻类去增加氧气。可是这两个，一个少了58%，一个少了30%哦。所以你看一下，我们的氧气是不是会变少呢？所以你再看 ，supply 越来越少，同时间我们的 demand 越来越多。我们可以制造氧气的方式越来越少，树木变少，浮游生物变少，而同时间我们一直燃烧氧气的速度也一直在加快。OK， 有不同的颜色你看这个黄色跟红色，就是讲我们用火的跟我们人的用氧气通过呼吸用了氧气的成分大概有多少？紫色的这个是工业区用的。OK， 意思就代表打个比方，像最近有人跟我讲说，他讲现在用 iPad 看书很方便哦，一个 iPad 就够了，然后什么书都不用买。以前一年要买多少？要买几十本书。所以我就跟他讲，虽然我也有用 iPad 可是你的这个 idea 不对的。你知道吗？你要做一个 iPad， 它所要燃烧的石油，它所要用的那些水、金属，要得到那些金属的那些能量，远远超过你3辈子都看不完的书所以在现在的工业区很多的工厂都是用 fossil fuel 嘛，燃油嘛，而这些燃油就需要消耗掉很多的氧气咯。OK， 从1992年开始到2014年，你看到其实到现在我们的 deep 是更深掉下去，可是我找不到最好的 data， 看我们的氧气慢慢的在下降的可怕吗？这个就是我要跟你们讲的。我们已经到了一个关卡，刚好有了这个 COVID-19 过后，我们的肺部再变到更弱的话，氧气又变更少，问题会很大。从恐龙时代到50年前到现在，我们整体的氧气的含量从35%，你想一下，35% 的氧气嘞，吸一口35%，compare to 50年前的21%。你问今天的大学生，你问今天的 CE， 我们大气层有多少的氧气？他也是跟你讲21% 的 ，come on， 他们读的书都是50年前的书可是如果你真正去看 Oxygen Report， 现在的大部分的城市，像北京东京这些地方他们的氧气大概是12到17%罢了的。为什么呢？因为没有树了吗？你一去看都没有什么树的吗？全部是 building 吗？就算是有树，这边几棵那边几棵，这个对大自然没有什么大影响的。大自然要的是那种整大体的那个森林，像 Amazon River 这样子的。等到我们大气层的含氧量降低到7% 以下，生命就终止了的。OK， 所以你看到现在我们只有12% 以前我们有35% 我们已经下降了3倍的氧气了危险不用担心。OK， 所以这个是讲氧气。那第二个问题就是 VOC，OK， 挥发性的物质在我们的生活越来越多，油气装修好了，他们油气 formaldehyde
OK， 你去闻没有办法，我装修老板开了工了，我要进去咯，我买一些 air purifier 盖上口罩，就只可以这样子。喷雾剂、保护木剂，像我的那个，你应该有知道，看到我的木的桌子那个涂那个 thick oil， 清洁剂 Dettol， 消毒剂 fogging， 杀虫剂 pesticide， 你要杀蟑螂，你要杀蚊子，空气清香剂那个 fragrance MPPO， 干洗剂。很多人觉得，我洗干洗比较干净，你懂干洗剂是怎样用的吗？干洗剂它不是不用液体，干洗剂它是不用水，它是用另外一种化学成分，完全用那些化学成分去弄干净你的衣服。所以你干洗剂，你用干洗的方式一出来之后，你闻那个衣服的味道很重的，那个就是 VOC， 那个对你的身体很惨，也是不好的。假使刚买的假使你闻，哇，很香哦，那个咖啡很香哦，那个沙发味道在里面的。打印机每次你 photocopy 了很多啊，可能你在 photocopy 的 machine 那个壁 photocopy 很多，你闻到一个很像碳的味道、carbon 的味道，对不对？印的味道，对不对？ VOC 来的。文具 marker pen，OK， 人家一开那个 marker pen， 你闻到那个味道 ，VOC 来的。你要涂那个 liquid paper，VOC 来的。receipt paper， 人家给你一个 receipt， 你摸那个好像沙沙粉粉的，你闻一下，好像有东西可以进去的。这些都是50年前很少听到的，可是今天我们看到了很多，不只是在公司，连在家里 ，OK，tetrachloroethylene、Tylene、Stalin、Formaldehyde 这些物质全部都充斥在我们的环境了，现在可怕吗？那为什么有些人不担心呢？为什么很多人都不知道呢？不担心，因为我看不到吗？跨别丢吗？我当然不怕啦，这个就是问题。今天你看到很多人他戴口罩，我就戴口罩；很多人 COVID-19 进了医院，这样我就买一点 purifier。我看到我有肚腩，我要瘦，连我就吃减肥产品。我看到我的血糖很高，我就吃降血糖的。我看到我的胆固醇在 report 里面很高，我就降，我就去降胆固醇。你只担心你看得到的，这就是为什么 medical report 它就是让你看到你的问题。OK， 逼你看到这个东西，跟你讲这个有问题，让你去 panic， 让你去吃药。可是我想要跟你们讲的，往往是看不到的东西才是最重要的，看不到的决定看得到的。你看不到氧气，可是氧气才是我们生活的根本。OK， 我们看不到我们的智慧，我们看不到我们的想法，可是你有什么样的想法，你才可以做得出你看得到的东西。你看得到景龙可以这样子讲，可是你看不到我背后对养生的热忱啊，这个就是重点。OK， 那如果你经常有跟比较风水的趋势的东西的话哈，你会慢慢发现到哈，现在很多人很喜欢做 yoga， 去冥想，对吗？去什么西藏啦，去泰国啦，有些人拜法师啦，然后很多的祈祷团体啊等等。为什么呢？因为人家已经开始到了一个瓶颈，物质生活已经没有办法满足他们了。他们想要追求更多的东西，他们想要追求所谓的 consciousness 自主意识。我知道我在做些什么东西，不是因为你跟我讲，不是朋友叫我吃这个我吃这个，别人叫我买这个我就要买这个。我们要的是自主意识，不是听人家讲，我自己可以分析，我自己尝试，自己分析，自己理解，自己下定论，这个是未来的社会。所以今天我希望通过这个 video 跟你讲，你要有自主意识，control 你的工作环境， control 你的居家环境。不要人家跟你讲这个买这个加这个就很好，加这个乙用就很好，你就买。这个香薰油很好，可以防 COVID 你也买，买这个可以防 COVID 你也买。不要这样，你要有自己的意识，自己去判断。OK， 那这个是在做 sales 啦啊。那对我来讲，你要跟病毒共存，我们分两段，一个是在外部，一个是在内部。什么叫外部环境？怎样在最大的程度上面把外部的病菌、病毒、空气素质增加，病毒降低。OK， 那 air purifier， OK， 你可以去选一个好的。OK， 可是大部分我个人觉得现在的 air purifier 都 overprice 太多了，4倍5倍 overprice， 所以我会讲你讲选，你给我点时间。然后重点是内部的，不管外部的环境多糟，我们的人类已经有1万多年的智慧在这边了的，怎样去重新再教育你的身体，增加它自己的那个抗氧化，增加自己的干细胞去修复，这个是我所相信的东西。OK， 那如果你对我的这些 concept 蛮理解，又想要认识这个产品呢，可是你不懂是什么，这个贴片有什么用？我先跟你讲，价钱是1260块钱，你可以联络我的助理蓉蓉，还有 Grace。
OK， 所以希望今天大家有学到点东西。我希望大家对氧气、对空气数字，很多人有焦虑症、有忧郁症，因为你看到的永远是你看得到的东西，你只担心人家讲我有忧郁症，我这个东西做不好，我看到人家的很多的片面，我看到新闻很negative。如果你往这个方向你解决不到你的焦虑的问题的时候，是因为你看不到你看不到的东西。OK， 从哪里开始？从你的生活环境开始，你的房间乱不乱？你现在住的地方潮不潮？是不是很多的噪音？是不是很多人烦你？是不是你动不动拿很多的责任自己来承担？是不是你每次一早上起来，你睡觉的时候没有开窗口，因为你看不到足够氧气没有？这些都是你们可以去看的。OK， 我讲到这里啊，拜拜。